接着要上的叫做音频，音频又叫做音色，就是声音的特色。然后有人在楼下按电铃，叮咚，谁啊？我啊。没有讲他谁，你听到我啊就知道他是谁啊，你的爹、你的娘、你的兄弟姐妹，就是因为每个人的电话也一样，拿起来喂，一声喂就知道他是谁，因为每个人的声音有他的特色，有他的特色，这叫做所谓的音色。音色，音色是由波形决定的，等一下告诉你波形是怎么回事啊，波形怎么回事。我们刚刚讲过，能够分辨这个是小提琴的声音，那个是吉他的声音，那个是大提琴的声音，主要就会靠的就是都同样演奏一首歌曲，唱一首歌，哆来咪发嗦都一样，频率都一样，但是会听出来不同，就是因为他们的音色不同，音频不同，他们的波形不同。波形就是用振幅跟时间跟振幅的关系图，由基因跟泛音决定。好，待会跟你解释什么叫做基因跟泛音。啊，就是波形就是一个图形，这个图形是跟振幅有关系，然后它是由基因跟泛音所决定的。好，波形，很少东西发出的频率只有一个。很少东西只会发出一个频率的声音。我讲话的时候，实际上是有好多好多不同频率组合在一起，组合在一起。啊，那么这个组合声音呢，有分作所谓的基因跟泛音。所谓的基因就是它里面是频率最低的。这个图形上面，讲义的图的上面那个 A， 那个 A 是它频率最低的这个声音。就叫做所谓的基因，它通常也是振幅最大最大声的那个。啊，基本上当我们都演奏拉的时候，我们的 A 都演奏 A 调拉的时候，我们的基因都是440赫，大家都一样。但是呢，我们的泛音不一样。什么叫泛音？泛音就是频率是它整数倍的声音。好，频率是它整数倍的声音，在我们这边的 B 图，好 ，B 呢，我们的频率，好 ，A 只有一个频率 ，B 呢有三个 ，A 有一个波 ，B 有三个波，所以变频率它的三倍，这叫做所谓的泛音，是它整数倍的声音，它整数倍的声音那个叫做所谓的泛音。然后呢，我们在演奏的时候，我们的情况是第一个，我们的泛音的数目种类不一样，啊，第二个是我们的比例会不一样，我们比例会不一样，啊，像这个是上面有一个钢琴，上面是小提琴，最左边的这一根，图上面最左边的这一根。就是所谓的基因，440赫 A 调，我们都一样，但是呢，我们的泛音不一样。比如说，这个有两倍的，有三倍的，有四倍的，有五倍的，然后六七八倍的很少。而这个呢，两倍的很少，三倍很少，四倍很少，就都好少，后面根本没有了，根本没有了。这个叫做。数目不一样，种类不一样，第二个比例也不一样。你看看它这个两倍的声音几乎跟基因一样大声，而这个两倍的声音只有基因大概只有四分之一而已，这叫做振幅的比例不一样。就是因为这些不一样，所以我们组合出来的声音就会不一样。你现在看这就叫波形，这就是所谓的波形，就是把基因跟泛音加起来，像我们这个像上面就刚讲过，基因泛音加起来的结果啊，加起来结果啊，我们发现小提琴啊怎么样，恭喜你啊，就加起来复音，所以上面的 C 图，上面那个图的 C 都是把 A 跟 B 加起来啊，比如说这里 A 是零 ，B 是零，所以 C 也是零，这里 A 有这么多 ，C 有这么 ，B 有这么多，所以加起来到这么多啊。这里的 A 在上面 ，C 在 B 在下面，所以就降下来，所以加起来，
加起来就是他的，把这个加起来就是他的声音，就是他的声音 ，OK， 就是他的声音 ，OK， 不要错，复音，你听到就是这个复音，你听到就是这个复音 ，OK， 好，那么这里面音差最单纯，这有五个东西的，什么音差、长笛、单簧管、双簧管、小提琴，不同的乐器演奏，发现音差最单纯，因为音差只发出一个频率的声音，因为它只有一个频率，所以也只会跟一个频率共振，所以音差可以做调音的工具，所以音差可以做调音的工具 ，OK 吗 ？OK， 好，来。不见了，那我再说吧。来，我们刚才有关于这个所谓的基音跟泛音的讨论，基本上只用在弦乐器，基本上只用在弦乐器，就是吉他那种啊，一根的那种。其他乐器我们没有讨论啊，其他乐器我们没有讨论，就看看就可以了。OK， 来，请问你。听众能够听出来钢琴的高音跟低音，高音跟低音，是因为高音跟低音的什么不一样？你们班有十六号吗？没有。十六号，谁不一样？啊 ？B， 声音的高低是由频率决定的，声音的高低是由频率决定的，所以是频率不一样。好，有听到鼓声的强弱，鼓声的强弱是由谁决定的？鼓声的强弱是由谁决定的？二班，二十八，什么 ？A， 你说，声音的大小就是音量，就是响度。它是由振幅决定的，你可以听出来这是长笛的声音还是喇叭的声音，这是由谁决定的？这是由谁决定的？三号，谁决定的？答案，你听不见，猪。你说，答案是，OK， 有问题吗？有问题吗？没有。好，来看一个东西。Most sound has. 他这边告诉你说啊，一个声音，一个声音发出来的通常都不是一个频率，是很多的。人发出来的声音实际上是好几百个放在一起。然后他讲了三个人都讲同样的 hello， 然后会看到他听起来声音不一样，他旁边有显示他的波形，就他波形不同。Most sound has more than one frequency.Almost all the sounds you hear contain many frequencies at the same time. In fact,
The sound of a human voice contains thousands of different frequencies all at once. In this animation, you will hear three people's voices as they say the sound hello. The frequencies in each voice are plotted on a graph of amplitude versus frequency. Compare the three voices. How are they alike? How are they different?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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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个就是，这就是告诉你它波形不一样，所以听起来会不一样，就这个意思。OK， 来，大家一起演奏，一起演奏。那你会先听到谁的声音？三三，是你选 C 啊？猪啦，C 还是猪 ？C 啦。你选 C 还是选猪 ？C 啦。猪啊，选猪。猪啦。前面有告诉过你，同一个声音在任何介质频率一样，同一个介质传任何声音声速一样，所以一起听到 ，OK？ 请写课堂练习。